吹起凡尘的凉薄，随着风仿若不留痕而过，借时间一滴笔墨，重写下你我甘苦与共，和天地同游。血染土宿命纠缠无解的因果，乱世中未相逢的缘由，并肩踏过了坎坷，重拾了离合，干戈寥落，明月照晨光。我愿只一腔肝胆，铁马战高像云端，只为那一句无憾，生死举不破不换。人言随心意斗转，山河尽处人不散，穿越狼烟在与你相伴。分头追。好。洪长老，我记得你。你是谁？只要白玉簪在我手中一日，你们就休想坐稳城主的位置。别追了。爹，事关重大，要从长计议。洪长老，你最后与那人交手，可有探知他的身份呢？我只知道他承认白玉簪在他手上。自从萧海天死后，白玉簪便下落不明，今日那人处处维护萧海天，莫非他是萧无暇？当年白玉簪的确是随萧家姐弟不见了。若真是他，那我定要和他算算总账。萧无暇多年生死未卜，若当真是他，此时现身必有蹊跷。难道他是来争夺这城主之位的？他敢，如今月落种种皆是拜他萧家所赐，他还有脸来当城主？哼，就算他要争，这城中百姓哪个认他？你欲何为？依照月落族训，若要担任城主之位，的确是要手握白玉簪。如今既然有了白玉簪的线索，这不正好是凝聚月落的好机会吗？若那人真是萧无暇，不但能给族人一个交代，更能树立你我之威信。那李长老的意思是？唉，今日票选我虽是第一，但票选比武本就是无奈之举，对谁都不公平啊。哎呀，不如谁先找到白玉簪，谁就是下任城主。
去那边找找。都看仔细点。你们今天都看见了吗？听说那个人就是萧无暇，竟然是他。不然平长老、吉长老他们为何急着抓人啊？若真是萧无暇，我第一个和他拼命。对，不错。若非萧家，我们何须受今日之苦？那萧无暇竟然还有脸回来。是啊，萧海天害得我们家破人亡，千里子散，多少族人背井离乡，死无全尸。就是，凭什么他萧家人就能活得好好的？凭什么？是，对，萧海天就这么死了，太便宜他了，太便宜他了。我们这就去萧家出口恶气。走，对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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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萧家就在前面，他家砸了。走，他们回屋。走，萧家回屋。给前面两个回屋。对，大家砸了，给前面走。走，走，萧家，就在前面，就在这边，就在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听见了吗？这人都死了，还在这闹，赶紧给我散了，听见了吗？散了，散了。惆怅如黄沙，层层来唱首歌给我听听。你要听什么歌啊？雨淋淋如诉如情，离群的烟雾处落地，与月对影漫展愁绪，未过三巡便长醉不醒。只能在每个日夜将我心的想念化作星星满天，遥远的故乡，你是否看得见为你闪耀的泪眼？在梦中又翻越那挥之不去的画面，转眼已是云烟。只守一首歌在耳边，唱着那故水里呀。
往事又重现，遥远的故乡，你是否看得见同一轮月色皎洁？月光光，月朗朗，人儿笑，影儿长，月色没有声响，在心里叮当。小时候，我师父也这么给我量身高。左边是姐姐的，右边是我的。之前每逢生辰时，爹娘都会给我们量身高。每次我都会跟姐姐说，明年我一定会高过你。那这次换我给你量吧。我练得可好？你为何习武啊？我想像爹一样勇猛威武，做个人人敬仰的英雄。好，继续。吃饭了，阿爹，快来，你最爱吃的不可争来了。饿了吧？嗯，先吃饭吧。好，小心点啊。昨日让你受委屈了。单凭票选或武斗，长老谁都无法坐稳城主之位。就以白玉簪搅浑城主大选的局面，奸细未抓紧机会，仓促谋划，极有可能露出马脚。只怕他向卢鱼求助，一旦如此，恐怕你的身份会有暴露的风险。你还是尽早离开为好。不冒风险便难以成事，我在暗中谨慎行事，只要找出奸细我就离开，剩下的由你们自己处理。嗯，也好。接庆康密报，
裴炎已经说服陛下推行兵改，不日便到凉州，届时只怕危及主公。想动本宫？裴炎还嫩了点儿。主公，月落安庄来信说是城主选拔推迟了。为何推迟啊？说是有人带着白玉簪现身月落，打破了部署。什么白玉簪？月落的信物，亦是萧海天的遗物。安庄猜测来人可能是萧海天之子萧无暇，不知是否有所密谋。哼，奴祖果然个个都是胆小怕事啊。莫说萧无暇区区的丧家之犬，就是萧海天活着又能掀起什么浪？不过就是一条狗而已。你告诉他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尽快坐上城主之位。属下明白，这就回报。玉，到了镇远军营，只怕卢公已设下鸿门宴，侯爷千万要小心。兵改之策既提出，就注定要得罪卢玉，想带卢玉回庆康，只怕没那么容易，须得将他的注意力从我身上移开。先遣人马克要在凉州探到魏昭下落，并无。莫非他不在凉州？凉州与月落毗邻。属下探到，近日正值月落城主大选，不知魏昭是否会去月落？这魏昭也真够忙的，做指挥使不够，还想做月落城主吗？月落，这魏昭到底要干什么？不论他要干什么，我都要设法取回裴氏之物。一边是魏昭，一边是卢鱼，侯爷这真是两头包。侯爷可有计划？若能挑起三郎和卢鱼之争，让他们鹬蚌相争，到时不论是借卢鱼拿回我想要的，还是借三郎之力带回卢鱼，都与我有益，一举两得。侯爷高啊。撤！一点默契都没有啊。哪里来的夜猫子扰人清梦还不敲门？猫敲门，成何体统。哎，我给你看个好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好东西要神秘一点。嗯，好嘞。
到了，可以摘啦。残阳似海眷恋，月依阑珊。上的双弓，这个匣子是你刻的？这个秋千是你绣的？嗯。谁能再见？遥遥看山远，落红一片，竟然似水流年。你哭了？没有。你看看。没有。我不信，我看看。真没有。你给我看看。我说了真没有。我不看你，我推你。大雨风中蓦然回望，依稀旧模样，心在何方？当世道寻常，再一回首，似梦一场，相约光。当世道寻常，转瞬间尝尽沧桑。人间美脸猫，你想做什么就去做吧。现在换你推我了。哎，你干嘛去？不是你说的吗？想做什么就去做吧。这封信很重要，请您务必送到江家村。姑娘放心。多谢。走吧，江慈。你怎么想着给你师父写信呢？万一我跟他走差了呢？给他寄封信回家，以防万一，他知道我平安就不会担心了。做两手准备，用那丫头的名义把严氏给引出来，趁着乱世我们也可以全身而退。不可，是要一剑剑阻，先引奸细。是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就是走了点路。
我师父现在肯定也在到处找我，天越来越凉了，他的老寒腿要是发作，都没有人能给他按摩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客官，吃点什么？那就把你们这儿的招牌菜都拿出来，我们公子不差钱。好嘞，再来两碗不苦粥。你们不是月落人？我们是，就是最近才回来。这儿没有不苦粥。为何没有？没有就是没有，要不就吃别的，要不就赶紧走，别在这碍事儿。那就蓑衣蛋吧。算了，我们换一家。走吧走吧，我们这儿不卖不苦粥。这么大的月落，怎么连不苦粥都没有啊？没事，我们再去吃别的。灵鹫花就在明月谷，我带你去找。这真的和月落游记上写的一模一样。前面就是明月谷了。先回去吧，走吧。好，镇远宁边，山河犹在；镇远宁边，山河犹在；镇远宁边，山河犹在。裴衍见过卢将军，久闻镇远军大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威风凛凛。裴衍，你这次为何而来？本宫是心知肚明。本侯正是为了兵改而来。你的奏折是想把我的镇远军拱手让人？卢公说的不错，兵改后调兵发饷自是有朝廷统一规划，这既看规矩也看时局。规矩自然是由天子来定，而时局却是由人来走。裴衍，你先递本宫账册，现在又把持兵改，你屡屡在本宫的头上动土，你就不怕我把你给杀了？账册一事是晚辈有愧于卢公，晚辈定当向卢公负荆请罪，不如就由晚辈摆上一桌酒，到时叫上三郎，还请卢公赏脸。魏昭也在凉州？哦，三郎还未来拜访卢公？哦，那想必是有事耽搁了。下面的人都是干什么吃的？魏昭来了凉州，却没有一个人知道。主公息怒，魏昭必是奉了谢彻之命来查我，你让手下的人都警惕些，你亲自带人城内城外探查魏昭的下落。属下明白。滚！一切都在侯爷意料之中，卢公已盯上魏昭，派人去月落查探魏昭下落。是，记得也找找小慈，若是发现立刻带回来。是。
记住，切莫伤害到他。肚子不疼了？不疼了。走，我带你去找林秋花。没事，反正我也不着急。你最近不是挺忙的吗？等你忙完了，我们再去找吧。好吧。玉莲，我想问问明月谷的事。你都看到了？战事连年，月落家在两位之间腹背受困，再加上卢鱼平日的自私屠戮，明月谷已经沦为乱葬岗。乱葬岗再也养不出林旧花，这世上也再无看你们了，我如今过得很好，你们在下面也不要担心我，我好想你们。沙层层累积，雨淋淋如诉如情，离群的烟无处落地，与月对影漫展愁绪，未过三巡便长醉不醒。你看到了？你那日便是，为什么不让我看？我一个外人看到都觉得心如刀具，
更何况你。我，你又怎知我不是外人呢？玉莲对我说，月落每逢满月便会鸣钟，起初是为了祭奠那些死去的人，后来就变成了祈祷，祈祷那些离家未归的人平安长乐。月落只是一个区区的小城，夹在两个大国之间，本就没有什么选择的余地，会如此是必然的。我本来想学会了吹给你听，可我就只听过一次。会找到灵鹫花的。我已经去找过了，没有了。世人都觉得花草柔弱，可随意践踏，可花草皆有灵，有比人更顽强的生命力。灵鹫花既能长在棺木旁，经年不衰，我便信它不会如此轻易地让自己死掉。就算花没有了，种子还在。过几天我不在，跟着玉莲，别乱跑。那你会有危险吗？能伤我的人。给你的。伤我的那把，防身用。真没想到，有一天伤我的东西还能保护我。世事无常，人心易变吗？我前两天买的，没多少了，你早点回来。好。你想做什么，就去做吧。享受光阴中。
恋不休。实在想不明白，你为何要将这白玉簪放在那丫头那儿啊？我要亲自现身，白玉簪不能在我身上，先放她那儿吧。可是如此重要的东西，您放在丫头那儿，她万一出卖您，那该如何是好啊？让玉莲照顾好他们，别再出任何岔子，你也不要再给她脸色看了。靖康那边可有什么风声？哦，那个裴衍向皇帝递了兵改的折子，皇帝让他前往凉州，按着时间算，他应该到了卢营了。他这么一来，难保不会横插一脚，节外生枝啊。他的账册还在我手里，暂时不敢跟我撕破脸，都小心些。是。公子走了。你知道除了明月谷哪还有灵鹫花吗？你问这个做什么？我想把灵鹫花种出来。大言不惭。你知道你就告诉我吧。好了，你就告诉他吧，我可不想这几日被他给烦死。告诉他也没用，明月谷常吹西风，东面正是孤星峰，那些花种子只是有可能会被吹到孤星峰上。孤星峰山势险峻，你上不去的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你真的要现身？引蛇出洞是最快的办法，可这太危险了。本来就是我把你拉下水的，若是因为此事暴露了你，那我要让所有月落人看到我为我爹沉冤昭雪的那天。四海眷恋，月依阑珊，街上的霜，弓上的弦，把人牵绊。北去的风，南归的雁，谁能再见？遥遥看山远，落红一片，竟然似水流年。当世道寻常，却空留此生茫茫。一夕旧时光，细诉离殇。当世道寻常，大雨风中默然回望，依稀旧模样，心在何方？当世道寻常，再一回首，似梦一场，相约。
长，转瞬间场景沧桑，缘劫虽无常，盼却无恙。